来天蟾逸夫舞台观看由绍兴小百花越剧团为您带来的经典传承四花绽放折子戏专场演出。绍兴小百花建团30年来，共出了4位5朵梅花，他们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与追捧。今天的折子戏专场将由吴凤花、吴素英、程飞、张玲4位梅花奖演员携带绍兴小百花越剧团优秀青年演员联袂为大家带来精彩的演出。越剧《孔雀东南飞》是范瑞娟、傅全香2位表演艺术家的代表作。绍兴小百花继承传统，不忘初心，在2015年向上海越剧院学习，创排了《孔雀东南飞》一剧，向传统致敬。今天将由国家1级演员、著名范派小生、文华奖2度梅获得者吴凤花与优秀青年演员、第3届全国粤女争锋10佳金奖获得者谢晓联袂为大家带来《孔雀东南飞》中雀门一折，掌声有请。并非来
兰子不要你送，也比兰子不娘你生。兰子记忆下岗，你送也不易，死又何苦？少被母亲知道，凡事不美。母亲知道我在府里公滚，她怎也知晓。这是天大夫此处不拟绝律，即照立此为师。我还有千言万语要对你说。是兰子不能奏明了，欲在与我退出归路。兰子，玉贼，你替在了我玉贼在天看向你松开了。
心肠。此男子是这样的，贴上心中，你就这样的去了。此男子就这样的去了。这不相见自死了。既然如此，宋卿别无他决，你慢走一步，从轻拜别了。从轻。我与你是同真心，是同
谢两位演员的表演。观众朋友们，今年5月，绍兴小百花优秀影派小生张琳在广州喜摘第28届中国戏剧梅花奖，成为绍兴小百花继吴凤花、吴素英、程飞之后的第4朵梅花。今天张琳将携优秀青年演员孙晴飞为大家带来《玉簪记》偷诗，掌声有请。所念不许。
宋岁青灯烁烁，云堂钟鼓沉沉。亡魂都是安上身，若随仙尘不忘，不忘，为何不忘？哎呀，好蹊跷啊！竟是偏于私通，炮远所言难尽。将金卷一万岁，真乃万幸更甚。呀！宝贝呀，是宝贝，这正是我救命的药方啊！仙姑美妙的水台儿，我告诉你，姑母去。哎，你要告我什么？谁告你千岁云王太无礼，素生亲过来相亲。谁告你乱心啥是非，欺牛推下。要去告你，你告
家人，不该做这样的事来关于我两家子的。可安静我，安静我，可安静我！天啊！这场冤案谁我听来听，我后悔。
感谢两位演员的表演。《狸猫换太子》是绍兴小百花的保留剧目之一，30年来长演不衰，颇受戏迷观众的好评。观众朋友们，今晚的考扣本来将由国家1级演员范派小生裘在平饰演程岭一角，因裘在平在赴沪前夕不慎受伤，无法登台演出，考扣一折。得知学生受伤，吴凤花老师毅然决然出场顶替学生的角色，所以今晚的考扣将由吴凤花、吴素英2朵梅花以及优秀青年演员陈文婷和孟来联袂为大家演出，大家掌声有请。夜深了，用奴婢为公慢慢向来，啥人想起这来病？
告辞，驾马。想不起来也就算了，何必检查要走呢？不知还有何事？你是口子坏了恩家的他是给不给的？给当，给当。好，把口子带上来。是。万不与我再打。是。当得好，当得好。当得鬼子铁了心，当得这子弹钻进乱铁棍王肚，当是姑娘做人，生生在世谁如是来得起好名声。先生。不妻之礼是何当的？哼！皇后一字，你一国为靠，当娘娘，当。
问他，当年和谁串通，和众长工何分？是，可是你当年和谁串通，和众长工何分？此话从无实去，难道你曾看见？我何曾看见？娘娘，你何曾看见？哀家当然看见，甚况他早晨不早。娘娘既已看见，何必还有问我？好也张立在，长令你与我从容的当，狠狠的当，当得他遭人放血。娘娘，成立，你不管从大，看来你们的是传统的了。自杀。陈丽，你只管从大好了。这是要伤你的呀！冤与对再有之，可是就不怪你，你当吧。这是你，陈丽，你万不与我重重的当。陈丽，你打死我，你真情我。也罢。
有事。我城里也没有事。感谢演员酣畅淋漓的表演。《秦探》是粤剧表演艺术家傅全香先生与陆锦花先生的代表作。绍兴小百花在继承的基础上重新创排了该剧，并于去年年底拍摄了数字电影。今天将由国家一级演员、梅花奖获得者傅派花旦程飞与绍兴小百花的优秀青年演员娄周英为大家带来粤剧《秦探》一折。
在今日锦绣之中度日，总觉得生死恍惚。哎呀，桂英啊桂英，你的英文不要埋怨于我，我也是不得已。相信自从休了教子女，我精神恍惚为真谛，这也是王亏不得已，故为了多情教子情，2年前他与我共成亲，3根灯火不更尽，谁知生理成
是传错了，我不诚实。你不诚实，不诚实，当真？当真。王郎轻快，我不分明是你的鬼影那么，千里迢迢，你是怎样来的？千里迢迢，王郎这样来，我便怎样应？你来做什么？也来问说王郎告终，他来何喜呀？四个一句，为何的什么喜呀？儿女么？啊，我与郎君送雅芳来了。雅芳？什么雅芳？哎呀呀呀呀呀！王郎啊，你真是一等红门聘金郎，苦记得深夜苦托在命苦行啊，天外地东极冰上，东外你郎君退上，记得我动情他妇，西求一去得妙方，见高堂，只与郎君人健康，保佑你长金银是名一金榜，还成了一匹银了忙，为妻我是在牵挂也在梦想，唯恐你去病再复发，我是千里迢迢来送雅难得归隐我与他原来相思在风尘，今日里我怎能负他一片心？生来他原本是情为成缘，野花为怎能在月与金盆？金酒来我家前一大酸杨，岂不是断送我锦绣前程？为因此病从未再发，雅芳不用了。什么？雅芳不用了啊！你我恩爱一场，此今已成忘了一梦。你万事委屈吧，委屈。我还为得去吗？
王郎，此经王郎告
桃园府中哪里是？好，拿来拿什么？并有孙婿。那有孙婿嘛？我已做了新婚子，平房了。那有孙婿，那是我弟弟留下的唯一遗物，我是为珍宝相赠于你。谁料你轻说。区牛在后，你快走！你我今生无缘，来生再聚。罢手，哼！你又在骗人，我可代替明示。明示。王奎，你那名字已经害死了一个教会营，另外想再害死一个教会营啊！娘公，丞相有些事不服来了。你走，你快走，你走，你快走，你再不走，我就要你的命！杀气必归清风三层，层层。
两位演员的表演。越剧《白蛇前传》是绍兴小百花建团初期创排的剧目之一，它见证了绍兴小百花30年风风雨雨的历程，并于今年复排了青春版《白蛇前传》。今晚为大家带来的断桥一折中，有原声带演员梅花奖获得者吴素英扮演白素贞，青年演员涂少华、沈佳明分别扮演许仙与小青。下面请看断桥。
许仙，你我过来。娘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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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青梅，青梅，我来你，娘娘待你可好？是，好的呀。你给娘娘快快放心。就家呀，这常是什么？是天，什么是天呢？侠女，是的，是的。嘿，青梅，你还有什么天来走路的？请请我娘娘上天明，仙姑娘子情深意重，可见下回心疼，要算是你青梅。娘娘啊，倒不是两相连对你的天，难断这姻缘。
谢3位演员带来的表演。观众朋友们，今晚最后一个折子戏是《李娃传》折子，由2度梅获得者吴凤花扮演郑元和，优秀青年演员娄慧琴扮演郑北海。掌声有请。寂寥老爷，你可千万不能失手啊！一定要按老奴叫你的话去死啊！要是爹爹他不肯相信我的话呢？只有老奴在旁为你帮衬。放心啊，快去，快去！糟了，我实在怕得很啊！不要怕，不要怕，快去，快去！贾爷，大相公回来了。贾爷，大相公回来了。钟老，你怎么讲？大相公回来了。哦，我儿回来了，在哪里呀？在哪里呀？大相公跪着你。钟老，我命你寻找大相公，你怎么叫这孤狼前来呀？他就是我家大相公啊！就是你家大相公，你在哪里找到他？东门大街什么所在？一个非常热闹的所在。下魁红尘，不晓儿月哟。你进了为伍，因我不抬起头来。儿不管得罪，你抬起头来，你抬起头来，贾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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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愿我不由神啊！
得了，你懂这？往下讲。恰是事关太过不
呀，老弟弟，孩儿为了家戏，修着场地的出家，而也是死而无悔。这是弟弟年迈，意欲花家，母亲养儿一场，不能再见一面，儿生不能有丧亲之心，而死后凡是儿老有病叹之恨。弟弟呀，老弟弟种种无知之情，还需你儿的把法母亲。弟弟呀，老弟弟就当是糊涂，也不是亲子。万望老弟弟长下留情哦。梅花还将在这里为大家带来经典传承四花绽放的专场演出，欢迎观众朋友们届时前来观看。朋友们。